欢迎来到我们的体育网友节目。今天我们有三条精彩的新闻要跟大家分享。首先，43岁的桌球教父庄智渊在巴黎奥运男团八强赛中不敌日本选手张本智和，可能这是他26年国家队生涯的最后一役。回顾他参加的6届奥运，最遗憾的莫过于2012年伦敦奥运与铜牌擦肩而过，但他坦言这就是人生。接下来是篮球赛场的激烈对决，德国男篮以76-63轻取希腊，晋级巴黎奥运会男篮半决赛。而在另一场复赛中，塞尔维亚男篮在加时赛中以95-90逆转澳大利亚，成功晋级半决赛。最后，我们要恭喜中国跳水队，17岁的全红婵在巴黎奥运女子10米跳台决赛中以425.60分成功卫冕金牌。他和队友陈芋汐包揽了金银牌，再次证明了中国跳水队的强大实力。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中央社报道，43岁的桌球教父庄智渊在巴黎奥运桌球男团八强赛中，面对日本队的张本智和，最终以失败告终。这可能是他26年国家队生涯的最后一战。庄智渊回顾了自己6届奥运的经历。其中2012年伦敦奥运与奖牌擦肩而过是他人生的转捩点。尽管他在6届奥运中都未能获得奖牌，但他表示这就是人生的一部分。对于未来，庄智渊透露他希望在体育和桌球领域继续贡献力量，并希望在新的人生篇章中能够有更多的好运。联合早报报道中，德国男篮在2023年篮球世界杯冠军赛中以76-63击败希腊男篮，晋级巴黎奥运会男篮半决赛。希腊队在首节表现出色，但德国队在第二节通过替补的出色表现扳平比分，并在第三节通过防守反击取得优势。最终，德国球星施罗德在比赛最后2分钟的关键表现帮助球队锁定胜局。另一场比赛中，塞尔维亚男篮在大比分落后的情况下，通过顽强的防守和关键球员的出色表现，以95-90逆转澳大利亚，晋级半决赛。塞尔维亚球星约基奇在加时赛中表现出色，贡献关键得分，最终帮助球队取得胜利。中央社的另一篇报道中，台湾桌球男团在巴黎奥运八强赛中以1-3不敌日本队，止步八强。庄智渊、林昀儒与高成瑞在16强赛中轻取埃及，但在八强赛中面对强敌日本队，首点双打庄智渊与高成瑞虽拼尽全力，但最终以9-11输掉。林昀儒在第二点男单中抢下唯一的一点，但高成瑞和庄智渊在接下来的单打比赛中均告失利，最终无缘晋级。比赛结束后，庄智渊表示，这可能是他最后一次参加奥运，并希望未来能在桌球和体育领域继续贡献。联合早报报道，巴黎奥运会水翼风筝板比赛第3日，我国2届世界冠军莫世莲遭遇情况不断，最终总排名跌至第2。比赛因马赛港风势不佳，仅完成了7轮。莫世莲在第6轮因犯规虚多赛一圈，排名第11，总排名从第1跌至第3，后在第7轮表现出色，排名第4，总净分15分升至第2。选手排名计分方式为胜者得1分，第2名得2分，前3轮较差成绩将被去除。莫世莲在第4和第6轮成绩去除后，以总净分15分位居第2，仅次于斯洛文尼亚的沃迪塞克。奥地利选手邦塔斯以总积分17分排名第3。奖牌轮前的最后一天比赛能否进行，还需看风势而定。联合早报报道，巴黎奥运会乒乓球男女团体16强淘汰赛，中国与韩国男团分别横扫对手，将在复赛相遇。中国男团以3-0战胜印度，樊振东和王楚钦虽遭遇挑战，但顺利晋级，将对战同样横扫克罗地亚的韩国男团。法国勒布伦兄弟带领法国以3-0战胜斯洛文尼亚，迎战巴西。巴西以3-1淘汰葡萄牙，日本和中华台北淘汰澳大利亚和埃及，将在复赛相遇。瑞典和德国淘汰丹麦和加拿大，将争夺半决赛席位。
中国女团以3-0横扫埃及，将对战中华台北；印度将对战德国，后者以3-2淘汰美国。东道主法国2-3出局，泰国将在复赛对战日本。中央社报道，塞尔维亚在巴黎奥运男篮八强赛中，依靠主将约基奇的准三大员表现及关键进球，在延长赛以95-90击败澳洲，晋级四强赛。澳洲开赛后曾领先24分，但塞尔维亚紧追不舍，上半场结束时将比分追至42-54。第三节，塞尔维亚找回进攻手感，反以67-65领先。双方在四节比分紧咬，最终战成82-82平，进入延长赛。延长赛中，约基奇在关键时刻表现出色，率队以95-90击败澳洲。约基奇贡献21分、14篮板、9助攻、4超截，鲍格达诺维奇也有17分进账。澳洲米尔斯攻下全场最高的26分，基地也有25分，但未能维持上半场领先气势。塞尔维亚将在四强赛对决美国或巴西，争夺金牌战门票。联合早报，中国跳水队在巴黎奥运会上继续展现强大实力。17岁的全红婵和18岁的陈芋汐在女子10米跳台决赛中包揽金银牌。全红婵在预赛和半决赛中均排名第一，决赛中更是凭借水花消失术得到满分，最终以425.60分夺冠，而陈芋汐则以420.70分收获银牌。朝鲜选手金美来以372.10分获得铜牌。全红婵和陈芋汐自东京奥运会以来，几乎包揽了所有大赛的冠亚军。本届奥运会，他们还携手赢得了女子10米跳台双人冠军，实现了中国队在该项目上的7连冠。截至目前，中国队在巴黎奥运会上已获得22枚金牌，继续领跑奖牌榜。中央社，全红婵在巴黎奥运女子10米跳台决赛中，以425.6分险胜队友陈芋汐，成功卫冕金牌。全红婵在第一跳就获得满分，尽管第三跳略有瑕疵，但第四跳的92.4分让她重新拉开优势，最终以5分的微弱优势夺冠。陈芋汐则以420.7分获得银牌，北韩选手金美来以372.10分拿下铜牌。全红婵自东京奥运会以来，凭借出色表现和率真的性格，成为中国最受瞩目的跳水选手。她在过去2年间经历了发育带来的挑战，但依旧凭借勤奋训练克服困难，再次站上最高领奖台。中央社，台湾跆拳道选手罗嘉玲在巴黎奥运会的备战状态良好，教练刘聪达表示她目前调整状况非常好，只要拼尽全力不留遗憾即可。为了拼抢奥运积分，罗嘉玲去年几乎带着左脚踝骨裂伤势参赛，至今仍需小心处理。刘聪达透露，他们在训练中加入了新招式，希望能在比赛中出奇制胜。罗嘉玲参加的是女子57公斤级赛事，体重控制成为关键，教练团队严格监控体重数据，确保她符合参赛资格。罗嘉玲将在8月8日首战对阵黎巴嫩选手奥恩。刘聪达表示，只要拉开距离，他就有很大胜算。中央社，统一狮队的本土投手胡志伟在休赛季接受右手肘手术后，今天重返一军并挂帅先发，主投5局无失分，带领球队以5-2击败富邦悍将，终止了对手的连败纪录。胡志伟在今年2月因骨刺发炎而接受手术，从关节腔取出8块骨头和软骨，经过艰辛的复健，他在6月下旬开始在二军出赛，表现出色，终于在今天迎来一军初登板。比赛中，胡志伟与江国豪上演本土投手对决，前4局没有让对手踏上垒包，5局上才被敲出本场第一支安打，但随即解决打者，完成5局无失分的先发任务。林安可在3局下扫出3分炮，助力球队获胜，胡志伟也因此拿下本季首胜，并荣膺单场最有价值球员 MVP。 赛后，胡志伟表示，从头第一个打者就感到亢奋，感谢球团、球迷和妻子的支持。
中央社。2024年登峰造极青年排球邀请赛即将进入尾声，男子组的丰原高商如果明天能击败浮城高中，将以全胜之姿夺冠。女子组的东山高中若在对战莺歌工商时胜出，也将捧起金杯。比赛在台北体育馆举行，明天将展开最后一天的赛程及表演赛。表演赛由钱维娟领军的公益明星队对战台北京华女排。丰原高商和东山高中分别是去年男女子组的冠军队。主办单位表示，男子组的内湖高工若能击败华侨高中，将获得第二名。而丰原高商若击败浮城高中，将以全胜姿态夺冠。若输球，则需比对战局数决定名次。女子组的东山高中若胜出，将完成赛前目标；若落败，也需比较对战局数决定名次。中央社。法国选手瓦斯特 Colly Vost 在巴黎奥运男子冲浪项目中赢得金牌，成为法属波利尼西亚大溪地 Tahiti 有史以来首位奥运金牌选手。瓦斯特在大溪地出生长大，他声称波利尼西亚文化中的超自然力量玛纳助他夺金。瓦斯特在金牌赛中击败澳洲选手罗宾森 Jack Robinson， 赛后告诉法新社，打从一开始，玛纳 Mana 或称玛纳就一直与我同在，每天我都能感受到它。根据波利尼西亚信仰，玛纳是一种宇宙间无所不在的超自然力量。瓦斯特表示，虽然无法看到它，但能感觉到它的存在，并且成为奥运冠军。法国有数个位在加勒比海和太平洋的海外属地，法属波利尼西亚是其中之一，由于100座岛屿组成，包括大溪地。中央社报道，台湾女拳王林玉婷在备战巴黎奥运期间，因国际拳击总会质疑其性别不符参赛资格而陷入风波。林玉婷与阿尔及利亚选手克利夫因未能通过某项资格检测，被取消世界锦标赛资格。国际拳总声称两人拥有 XY 性染色体，但未明确说明检测细节。包括知名作家 J.K. 罗琳及前拳王麦圭根在网上对其性别争议发表意见。民进党立委苏巧慧在社交媒体上表示，林玉婷感谢大家的关心和祝福，并以平静心情备战即将来临的比赛。中央社进一步报道，体育署长郑世忠驳斥国际拳击总会在记者会上称中华台北奥会要求不要公开林玉婷检测资讯的说法，强调中华奥会发出的警告信是为了保护选手的医疗数据隐私。郑世忠指出，国际奥会已认可所有检测数据，确认台湾选手的参赛资格，国际拳总无权继续质疑。郑世忠呼吁国际拳总尽速结束这场闹剧，停止对台湾选手的不实指控，否则将采取法律行动保护选手权益。同样来自中央社的消息，中职为全龙球星郭天信、张正宇因涉足争议场所被爆料，龙队球团证实并立即对两人处以罚款、禁赛并下放二军。此前，龙队球员曾传生因涉嫌非法赌博被起诉，龙队已与其终止合约。龙队在声明中表示，将严厉整顿球员纪律，加强生活管理与法治教育，并追究相关管理责任。郭天信、张正宇所属经纪公司表示，两名选手已向球团和教练团致歉，虚心接受处分，并会深刻反省改进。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Great Dragon wakes ancient streets, beating chains with modern beats. Cities rise and towers peak, new dawn breaking bold and sleek. From the Great Wall to Shanghai, progress moves as kites fly high. Tech and trade, it's all the play, future shines brighter every day. Great Dragon will change the course, marching strong with mighty force. Make them
simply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never cease. Dreams of silk and digital, bridging gaps from old to new. Fortunes build and bonds renew, nations strengthen, bold review. Traditions hold, but minds explore. East meets west and knowledge door. Complex world they navigate, China's power demonstrates. From the Great Wall to Shanghai, progress moves as kites fly high. Tech and trade, it's all the play. Future shines brighter every day. Great dragon roars, chase the course. Marching strong with mighty force. New era, new way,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their growth and peace. New era, new way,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bold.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never cease. Dreams of silk and digital, bridging gaps from old to new. Fortunes build and bonds renew, nations strengthen, bold review. Traditions hold, but minds explore. East meets west, that knowledge door. Complex world they